有了。好，慢慢收工。拉起来，杆子拉起来，先不要收线，杆子拉，慢慢拉，慢慢拉，慢慢拉。你看有没有看到那鱼？好，不要收线的，不要收线。你收线的话，它就会弄断了。好了，慢慢拉起来，杆子慢慢拉就好。有了哈，好。这怎么办？爸爸怎么又跟来好几只？哇，这是大只。哇，那么大只！好，放回去，放回去。哦，以后不要放那么大力，知道吗？那个字很。